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如这个图啦，这个 ABCD 是这个圆的这个内接四边形。我们看第一小题，他说如果角 P 的话是等于32度的，那角 Q 是等于38度，那么他问角 B 应该多少？这个是32度，这38度，那问这个角度，这个角度是等于这个弧的圆周角，所以我把这个弧的角度把它算出来。那怎么算呢？我假设这个弧的角度叫做 A， 这个弧的角度叫做 B 好了，那这个弧的角度叫 C， 这个弧的角度叫 D 好了。那根据那个圆外角的公式这个角度是等于呢 C 减 A 啊除以2，就角 P 是32度嘛，等于呢 C 减 A 啊除以2，乘以二分之一啊。然后这角 Q 38度，这个的话，这个 D 减 B 啊 ，D 减 B 啊除以2乘以二分之一啊。但是 A B C D 四个加起来是360嘛，一圈圆计算360度等于多少呢？等于 A 加 B 加 C 加 D。我们现在来看我把二乘过去以后再把它加起来，就是 C 加 D 减 A 加 B 等于多少？二乘过去的话，这是64嘛。这样多少？乘以2的话，76，这个等于140度了，140度。好，那现在求 A 加 B 嘛，那求 A 加 B 怎么办求 A 加 B 的话，就用减的啦，就这个减这个，这样一减的话呢，等于多少？等于120度等于两倍的这个 C 加 D 消掉了 A 加 B。好，那这样 A 加 B 呢，我就算出来了，就等于60度了。就这个是60度，所以这是30度了。那角 B 是等于二分之一倍的 A 加 B 嘛。A 加 B 是这个弧的圆心角。这个是圆周角，所以一半，所以是等于30度了。所以第一小题呢，奇怪呢。第一小题应该30度了，这是32跟38嘛，32、38、64，这是16积23个7 ，140。我这里除错了，这个东西的话乘过去嘛，乘过去的话140，140的话减下来也没有错，减下来应该220，这写错了，减下来应该220。所以 A 加 B 是多少呢？ A 加 B 呢是等于多少？ 110 A 加 B 应该110才对，那除以2是55度。所以第一题角 B 是55度。这样看呢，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他说若角 B 是角 B 是等于45度的话，那角 P 角 P 是等于那个35度的话，那么他问角 Q 等于多少？那一样啊，还是用这个方法。就是说这个角 P 现在是45度了。现在这个是45，角 P 35度了。这个呢，这个不晓得，这个叫 X 好了。这是 X。X 度了或是不用度好了，然后呢，这个加起来是360，然后现在的话他说角 B 角 B 是多少呢？角 B 是就 A 加 B 是等于两倍的角 B 就 A 加 B 是等于两倍的角 B 嘛，那角 B 现在是45度了，这是45度嘛，45度代表这四分之一，这个是90度，代表它是四分之一圆，
所以的话 ，a 加 b 哈是等于那个90度的。那把它带进去，带进去以后，我要求什么呢？求那个，这个要求 x 啊，那我把它加起来，加起来就35度哈，加上 x 等于多少呢？等于 c 加 d， 啊减掉呢？a 加 b 啊，啊给它除以2，那 a 加 b 这是90度嘛，90度，那我 c 加 d 就可以算出来，现在的话 c 加 d 我就可以算出来，现在要求 x 了哈。x， 那 c 加 d 等于多少？因为这个 a 加 b 是90啊，所以 c 加 d 等于多少 ？a 加 b 是90嘛，所以 c 加 d 哈 ，c 加 d 就等于360，减掉90度了，所以这是等于270度了，这个是等于270度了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就可以算出那个 x 来。这个等于多少？一减的话，这是等于180，二分之180度嘛，所以这是90度了。也就是说哈 ，x 就是那个，就是那个角 Q 了。哦，这角 Q 哈，就等于 x 嘛，等于90度哈，减掉35度，等于多少呢？5减3是5了，55度了，所以第二小题也是55度。